鲤鱼会越来越多，因为比赛的门票是免。看还是能不能表演。啊，又越位了。再推到内部传起来，啊，这次没有问题了吧？特里斯坦把球垫进，啊，1-0，5分50，队员还在脸上挂着笑容。这是齐达内，他作为主角策动了这一次的攻势。球传到后点，啊，特里斯坦非常巨星。他把阿尔克拉给抱住了，好球，骗过对方，再玩进去，哎呦，卡西利亚斯这球打在他身上以后弹进了门内，劳尔，就是戴维斯的传球失误被劳尔截下来，特里斯坦晃过罗克·茹尼奥尔，再把球给进去，和劳尔打了一次距离很短的小短距离的配合，这个配合打得很小。但是由于在禁区里面根本就没有紧逼，所以这边的主教练是里皮、德尚和路易斯·菲尔，主教练都是大名鼎鼎，都是巴西人。加加洛和这个佩雷拉都是94年巴西拿到世界杯冠军时，佩雷拉是主教练，加加洛是顾问。特里斯坦还想再玩，再传进来，好球！第一下没有打，再射门，漂亮！这卡西利亚斯肯定他的重心已经被劳尔的第一下给晃开了，再想扑来不及了。比赛的第二个球，特里斯坦，啊，这是特里斯坦打进啊，特里斯坦打进，也是第二个球。特里斯坦的第一下晃动已经把这个罗克·茹尼奥尔的重心也晃开，同时呢，把这是有超高的人气，有他在，有人愿意回到中场来参与防守。到30分钟，场上的球迷们开始掀起一阵阵的浪潮，要把比赛推向。漂亮，好球，再给，打得有点多了吧。